家还记得这部经典可爱的动画《小小外星人》吗？它绝对是许多人深藏在心底的童年宝藏。小不点米尔来自尼尼路星球，因为太空船的意外故障，被迫在阿尔卑斯山脚下一个幽静的小岛上降落。从此，米尔跟着爷爷以及族人们就留在了地球生活。尼尼路星人有一个有趣的特点，那就是他们把猫视为天敌。因此，为了防止猫的突然袭击，他们每天都要进行严格的训练。活泼开朗、一头紫发的米尔总是喜欢调皮捣蛋，时常会被保姆芭芭拉打屁股。他的宠物是小小的棉花树，他的爷爷则是村子里的族长。爷爷虽然古板严肃，实则对小孙女十分宠爱。蓝头发的波比和穿着灰色斗篷的邦邦都是米尔最亲密的朋友。米尔的坐骑是一只忠诚的猫头鹰，每当他从尖帽子里拿出来一把小伞，摇出一串泡泡，猫头鹰就会飞来，载着他和小伙伴们到想去的地方。一天，米尔和波比外出玩耍时，偶然发现了一座大房子。透过窗户，他们第一次见到